心灵回收站爱的港湾，大家好，欢迎收听本期的节目。我周胜，名字像个男人，但实则是一名妥妥的软糯妹子。尽管我皮肤紧致白皙，身材仍然凹凸有致，看起来是个年轻姑娘，但实际上我是一个4岁小女孩的妈妈。2年前我离婚了，孩子判给了前夫。当初大学毕业之后，我在家乡当了一名机构培训老师，工作平凡但有趣，每天面对一群可爱的娃娃，少了职场一些黑暗闹心的尔虞我诈，更多的是岁月静好的安心，适合我性子。让我爸妈着急的是，我都20好几了，一直没有谈恋爱。我希望我的爱情是电光火石般的遇到，看到第一眼就会确认他就是我要等的那个人，但绝对不是我妈介绍的杨叔叔的儿子，或者王阿姨家的侄儿。当我第一次在培训机构见到姚乐时，我心里有个声音在说，对了，就是他了。我承认我是颜控，1米8的高个子，戴着书生气的黑边眼镜， T 恤下若隐若现的肌肉，可以看出常年健身的痕迹，背挺得如苍松一般，笑起来左边脸上还有一个浅浅的酒窝。他就像我生命中一抹耀眼的光，出现在我的面前，我义无反顾地把这抹光当作是爱情。我花了很多心思倒追姚乐，虽然我身高才158，可我知道我五官长得很漂亮。至于身高，大家不是说你一低头的距离就是情侣之间最好的亲吻距离吗？所以这都不是问题。3个月我把姚乐追到手了，尽管在这期间我知道他们家条件挺一般的，在乡下镇上有套小房子，父亲早逝，母亲在镇上环卫部门上班。姚乐呢，在一家汽车配件公司做销售，挣的也是份辛苦钱。我爸听我讲了他们家条件，坚决不同意，我妈也骂我是被猪油蒙了心，毕竟我们家在县城也算是小康家庭，父母单位好，家里还有3套小房子收租，连我以后的婚房我爸都提前给我准备好了。可是我就是喜欢他，我想我们都还年轻，一定会把日子过好的。这么多年我一直是乖乖女，从来没有在什么事情上忤逆过父母，唯独这件事我想自己做主。很快我就怀孕了，我爸气得脸色发青，连话都说不出来，可是木已成舟，我的肚子不等人，他依然为我办了一场盛大的婚礼，结婚以后住在他为我买的房子里。剥开情感的外衣，把爱情落到柴米油盐，我才发现我们在一起有多么不合拍。那点颜值上的吸引在现实面前毫无用处，姚乐在外人面前如此温文尔雅、文质彬彬，但是在家里袜子一打一打的买，一打穿完了第一双还放在洗手台上，内裤全部一个颜色，3天4天都不换一次，穿完就塞在床头柜下面，甚至不爱洗澡刷牙。我发现婚前我看到的那个人完全就是一个假象。我以前哪里过过这样的日子，只好忍受着孕吐，上班洗衣服做家务。新婚的幸福感迅速被现实冲击的消失殆尽。还有一件难以启齿的事，就是我们在床上并不和谐。以前没长时间住在一起，并没有觉得这是问题，以为他只是上班累了。可自从我怀孕后，姚乐一次都没有碰过我，包括我们结婚那天晚上，有时候他说工作很累，有时候说是害怕伤到孩子，甚至为了逃避和我待在一起，他宁愿等我累得睡着了才回家，或者干脆睡书房。我安慰自己，他是为了孩子，等生完孩子就好了，生完孩子才是我噩梦的开始。生下女儿第5天，婆婆自作主张辞掉我爸给我请的月嫂，
强势入住我们的小家。他把工作也辞了，说给月嫂的几千块钱工资不如给他，亲奶奶带孙女肯定比外人更放心。事实告诉我，我这是花钱请了个祖宗和戏精在家里面供着。月子里如果姚乐在家，他就假装来抱一下孩子，做做家务，一副马上就要累得晕过去的样子。如果姚乐不在家，他就把孩子塞给我，说去买菜，然后一半天就不见人。不管我有没有吃饭，也不管我有没有熬夜带孩子。说是买菜，我的月子餐基本上天天一模一样，早上两个煮鸡蛋，中午一个青椒肉丝，一个水煮青菜，晚上一个青菜一个汤。当然，没有夜宵，也没有点心。我时常饿得半夜流口水，孩子月子里奶水都不够，我让姚乐起来煮面条，他说他太累了，起不来。直到现在，我的包里都随时准备着零食，月子里落下了毛病。婚姻生活的不如意，我从来没有在爸爸妈妈说过半个字，我怕他们担心，也怕被外人知道了笑话。女儿三个月以后我开始上班，我爸心疼我，害怕我们钱不够用，就拿了一大笔钱给姚乐开了一家汽修配件店。因为位置好，再加上他确实有经验，店里的生意很快就火了起来。尽管如此，他却很少拿回来家用。婆婆每个月3000块钱是我给的，家里的柴米油盐是我添置的，孩子的奶粉尿不湿也是我操心的。每次问他要钱，他都找借口说要赶紧多挣钱，把本钱先还给我爸，一句话堵得我哑口无言。我婆婆也是个奇葩，就跟貔貅一样，只进不出，就算是家里炒菜的时候没有盐，也会打电话让我买回去，1.5块钱也不愿意拿出来。我的婚姻生活在这一地鸡毛的日子里走进了死胡同。压垮我的最后一根稻草依然是我们的床上问题。女儿半岁了，这一年我们一次性生活也没有。我自认为产后瑜伽已经让我恢复到生孩子以前一样的身材，可是她还是不愿意碰我。就算是我特意穿着性感内衣在她面前，她也只是淡淡的瞥一眼，然后说一句，都是当妈的人了，不要这么骚。我羞愧得无地自容。直到有一天晚上，他洗澡的时候手机在客厅充电，叮叮叮响个不停的信息提示音，像是为我打开了未知的潘多拉魔盒。姚乐和几个头像清凉的姑娘聊天记录就这样赤裸裸地出现在我的面前，情话张口就来，520的红包接二连三，赤裸相对的至少都有3个以上。那些我在家抱着女儿累得头昏眼花的日子，她正在这些女人身上任意驰骋。原来这才是她不愿意碰我的原因，早就在外面吃饱了，我想死了的心都有。事实证明，不被父母看好的婚姻的确需要仔细斟酌。当年爸爸对她的评价，现在看来就像是亲眼看见的一样。我在黑暗里坐了整整一个晚上，没有撕逼，没有责问，这样龌龊的真相我不想再听一次。只是想到我的女儿还这么小，就得去接受父母即将分开的现实。我们有着长达1.5年的离婚大战，说它是一场战争一点也没夸张，因为这段时间让我见识到人性有多么的丑陋无耻。首先是婆婆，自从知晓我们闹离婚以后，每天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在小区里见着人就开始给我泼脏水，说什么我就是想出去找一个，所以那么早就给孩子断奶，还说什么年纪轻轻就有房子，肯定来路不明。更可气的是，只要他抱着孩子，就会一遍一遍在孩子面前说，可怜的娃哦，你妈不要你了哦，你妈嫌弃你了哦。虽然是我的房子，但是他比我还更像个主人，说这个家就是他儿子在外面辛辛苦苦挣回来的，
我工资那么低，养活自己都不够。姚乐呢，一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样子，不回来，不沟通，也不愿意离婚。他说，你有什么证据说我出轨？明明就是你自己不顾家，你怎么好意思给你扣这顶帽子？后来姚乐发现我铁了心要离，就开始要钱，要离婚可以，10万的精神补偿费，另外孩子也得给他。他知道我爸妈都是要脸面的人，他希望通过这样的方式让我们妥协。我也顾及父母的脸面，所以一直没告诉爸妈我们的事情。眼看着他的胃口越来越大，心越来越狠，我只好告诉了我爸。我爸心疼我受这么大委屈也不告诉他们，又气姚乐居然这么不知好歹，忘恩负义。我爸带着我三个叔叔还有我四个堂哥一起到姚乐店里，要求他先还我爸出的那笔钱。姚乐抵赖不认，说这是我们结婚的时候我爸给的嫁妆。可是他不知道同去的二表哥是律师，再加上我爸转钱的时候多了个心眼，备注上写明了借款。姚乐偃旗息鼓，答应3天内把钱还给我爸。至于离婚这个事情，婆婆愿意在外人面前说这些，我爸妈也不是吃素的，更何况小区的婆婆阿姨和我爸妈以前都是老邻居，当然愿意更信我们说的话。当我妈把姚乐那些聊天记录和转账记录在小区内也大肆宣扬给邻居们看时，我婆婆骚得再也不敢下楼。当然她不会认为她儿子有错，只会觉得她儿子有魅力，结了婚都还有这么多小姑娘喜欢。后来我已放弃抚养权，每个月支付超出当地2倍抚养费的方式离了婚。这场始于颜值，忠于人品的爱情，终于画上了一个不完美的句号。这场伤筋动骨的离婚大战终于拉上帷幕。朋友们听说我离婚，都说这样的人一定会有报应。但直到现在，他的日子仍然过得很逍遥，汽配店的生意还是很不错，愿意臣服在他外表下的女人一如既往的多。不过身边的女人来来回回那么多，再没有一个女人愿意嫁给他。或许是因为那场离婚大战名声坏了，也或许是因为他去医院看病并被好心人给曝光了出来，谁知道呢？这不，前不久我前婆婆还来求过我，说让我给姚乐道个歉，以后好好在一起过日子，好好给女儿一个完整的家。好笑，到底是谁给的这么厚的脸？至于女儿，我一直在想办法要回抚养权，我相信这一天不会太久。这个我曾经用心爱过的男人终将成了生命中的过客，而我终于可以开始坦然地面对生活中快乐向上的生活，更冷静，更理智，也更柔软，更坚强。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